是那个装嫩的。是呀，算可以。请问你第一次来阿里山有什么感想？饱，吃很饱。有，也吃很饱。我来两次了，我一样是吃很饱。你有饱。哇，那怎么办？我为什么回答你？你要跟我说饱。这我学不起，一直我顶多能丢了三到五次而已，可能三次就差不多了。我真的有想要学过，还有表演是吗？看这个，就每次看那个维亚人家上去那个传奇那个先花钱钱家表演的那个，就觉得好像好，这钱好难赚。对啊。Thank you.
36、40，对。全台湾只有我一个街头艺人在做这个表演，它非常非常的特别，也非常非常的困难。所以呢，等一下我如果失败的话，你就是失败，一定是光的关系。那如果各位准备好看表演的话呢，给我一个热烈的掌声好吗？谢谢。找你举手，举手。等一下拿给我就好了，你是第二个哦，第二个哦，等一下拿给我就好 ，OK。好。这边有人坐啊，快点！这是什么吧？
这边给啊，我这边直接拿就好了，我直接拿就好了，不想了，好好了，你给，我这边有啊，我这边有，来，小王拿去，对，给一个就好了，直接给就好了。好了，妈妈成果